了凡四训，各位观众，大家新年好！今日是民国92年农历正月初一，在台北信义路花丛正宗学会讲堂，要来甲大家报告了凡四训。咱这次报告，根据咱导师上清下空老和尚，伊在深圳凤凰卫星电视台所讲的内容，来做一个台语的翻译复讲。咱俗话讲，一年之计在于春，咱一年的计划是在春天，一日之计在于晨，一天的计划在早起时，一生之计在于困。那么咱今日是农历正月初一，是咱中国人过年的一个开始，也就是一年的开头了。那么一年的开头就是咱要计划这一年当中咱要做什么代志。了凡四训所讲的内容，就是教咱要如何改造命运，就是原来无好的命，甲改变成较好。原来命都袂歹，会当属于更加搁较好。改造命运，这是不管中国外国，所有人共同的一个愿望，大家拢是希望会当过着幸福美满的人生。这是不管中国外国，大家拢有这个愿望。可是咱仔细甲观察，在现实的社会内面，在咱的周围咱认识的亲戚朋友包括咱自己，虽然希望可以改造命运，可以得到幸福美满的人生，可是真正幸福在这个世间又有几个人真正得到？咱仔细甲观察，可以讲真少数，大多数的人呢，也是无法度改造命运。换一句话讲呢，也是无法度得到幸福美满的生活。那么这是什么原因呢？这就是咱这部《了凡四训》要甲咱讲，要甲咱说明的。咱依照这本书的内容来修学，必定会当满咱的愿。咱学佛念佛的人，也是爱为这来修学。所谓万丈高楼从地起呀，你要起一栋大楼，一定要先打地基，地基打好，那么才有法度来起大楼。咱学佛目的就是要成佛，念佛求往生西方，也是要求做佛。做佛可以讲咱起一栋大楼上悬的，
啊，或是至高无上的高位。啊，可是呢，至高无上的高位，如果若无基础，也无可能会当得到成就。好亲像，咱要起一栋大楼，你若无先拍地基，根本就无法度来起。啊，这个大楼呢，起袂起来。啊，这是同款的道理。啊，所以这个了凡四训，不但对世间一般求改造命运的人，咱学佛念佛的人更加需要。这是咱净宗十三祖印光祖师一生经历来提倡。伊老人家一生有三分之印上多、送上多，人供养伊的钱可以讲真多。伊所有的钱，大概是拢印这三本显著印上多。啊，在过去民国初年迄个时代，印几啊百万册。过去印刷术无发达，印几啊百万册呢，这个数量可以讲真可观。啊，为者咱就当知影，伊一生啊，人供养伊的钱呢，拢是在印经来流通。大圣经典啊，伊有印，但是印无多，印作在苏州啊，办一个弘化社啊，这个弘化社就是咱即马讲啊，佛经流通处，将大家供养伊的钱啊，那么办一个佛经流通处啊，印经典显著来流通，那么显著呢？第一本就是《了凡四训》，第二本是《太上感应篇》，第三本是《安世全书》，清朝周安世居士所编的。这三本书呢，伊老人家一生印上多、送上多，印作咱念佛的人，大家拢知影，伊是西方大势至菩萨化身搁再来。大势至菩萨，咱在《楞严经》里面都看到，25位菩萨啊，代表25个修学的法门。那么观音菩萨呢，伊代表修学涅槃圆通的法门。大势至菩萨代表念佛圆通的法门。啊，这两位菩萨是西方三圣，阿弥陀佛啊，过来的观音世子。那么大势至菩萨，伊是以念佛这个法门来成佛的，所以伊是一位念佛的专家，教咱多念六根，净念相继，不加方便，自得心开。这段在《楞严经》大势至菩萨念佛圆通章里面，咱就能看到。那么印光祖师根据传记记载，伊是西方极乐世界大势至菩萨化身来咱这个世间来教化众生。伊是一位念佛的专家，这个念佛的专家。伊一生极力提倡的，毋是大圣经典，却是了凡四训，感应篇、安世全书，为者呢，咱也当体会到祖师伊的苦心、甲伊的用意，以及伊的善巧方便，以这三本书来代替佛门的戒律。这三本书所讲的，就是符合咱佛门讲的修学的大原则。这个大原则就是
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诸经记忆，是诸佛教。那么这三分诸呢，拢是跟咱诸恶莫作，众善奉行。所以跟佛经讲的完全相应。那么大势至菩萨是代表有大智慧，唯有有大智慧的人，伊照这个显较方便，照这个眼光，照这个做法，这是咱一定爱明了的。那么咱念佛啊，想要求往生西方净土，嘛是爱为了凡受苦啊，感应天啊，这来做起啊，必须爱符合佛说《观无量寿佛经》，释迦牟尼佛甲咱讲的净业三福。第一福，孝养父母，奉事师长，诸心不杀，修十善业。那么这三分诸呢，可以讲是观经净业三福。第一福的解说说明，观经三福第一福是讲一个总原则、总纲领。这三分诸可以讲是注解，将这个内容给咱说明。虽然会当知影安怎做，啊，才会当符合观经三福的第一福。那么咱起码呢，这个三福要做到第一福，啊，安尼念佛，自性才有把握往生西方净土。啊，那么第二福，啊，修持三规，具足众戒，不犯威仪，啊，这个境界呢，佫提升一层。啊，三皈依，啊，是咧修戒持戒，这是第二福。第三福发菩提心，深信因果，托相大乘，唤尽行者，这是大乘菩萨福。啊，第一福是临天福，第二福是消行福。啊，敢那咱读书讲读小学啦。第三福是大乘福，那么三福啊，第一福是基础啊，最起码要做到第一福啊，才有可能提升到第二福啊，做到第二福啊，才有法度提升到第三福。比如咱去三层楼，一定是先去第一层，第一层起好，那么才会当踏第二层，第二层搁再起好，啊，才会当踏第三层。啊，所以呢，顶面包括下面，啊，下面无一定包括顶面。啊，比如讲，你去三层楼，啊，当然呢，有三层，下面当然有第二层、第一层。啊，你去两层楼，啊，当然呢。下面有第一层，啊，你去一层楼，啊，那么顶面呢，啊，都不一定有第二层，有第三层，啊，但是你可以搁再踏起，啊，搁再修，啊，那么这是说明呢，啊，咱修学一定要有一个第一层的基础，啊，就是观经三福的第一福。那么咱仔细甲看《了凡四训》这本书啊，完全符合一个第一福所讲的这个原则啊。因此，咱念佛的人更加爱重视这本书，不可疏忽啊。那么，咱搁再想念佛的专家一生来提倡，你就知影讲这是。不但咱现在要求改造庙文，啊，咱念佛求往生西方净土，也是爱为这大家来做起。啊，如果呢，会当做到断恶修仙，啊，即生念佛，
念真多，真精进。这只是甲阿弥陀佛、西方极乐世界结一个法缘，自身也是无把握往生净土。这点啊，咱念佛的人啊，应该爱知影。那么这本书可以讲是有学佛、无学佛的人拢通用。无学佛的人呢，求改造命运啊，照这本书来修。当弯就会弯。学佛的人啊，想要修行正果啊，念佛往生西方，照这本来修啊，你有基础啊，一生啊可以得到成就。所以这本书呢，不管是学佛、无学佛啊，修任何一个法门啊，拢需要，因为伊是基础啊，可以讲是大家共同修学的科目。这是共同科目，非常的重要。那么今日将个初一呢，咱今日第一次录影录一个了凡四训咱在去年年底呢，也拄拄将《太上感应篇》录完完，阁无偌久这个礼物那做好就可以送到佛教卫星电视台来播送。那么今年接下来呢，咱就来报告了凡四训做这个录影带，也是准备呢送到这个卫星电视台来播送。那么作为咱今年这个农历正月初一这个好的开始，这是真实的功德。咱即摆呢，咱就简单呢先来介绍了凡正能力。了凡呢，伊是一个外号，伊个名号。咱一般讲了凡先生，伊姓元。伊个名呢叫黄，就是红黄拿白乌的黄啊。咱一般讲黄色的这色彩呢，黄色起的黄那么伊个姓呢姓元元黄如果读破音字呢叫元宏。李坤仪伊个李号。叫做坤仪坤就是乾坤的坤仪就是威仪的仪坤仪这过去中国古早人有名有利生出来的时候只有名还没有利利是二十岁成年这个港辈上一级的利号以后呢大家都拢叫伊伊个号无搁再叫伊个名如果叫伊个名呢，这就对伊无尊敬一生叫伊个名只有老师甲父母所有人呢，阿叔阿伯甚至阿公也是叫伊个号连在朝廷做官这个皇帝呢，也是。清伊个号，无清伊个名只有呢，父母甲老师一生拢是叫伊个名。这是过去古早人一个称呼伊有名有利咱就要讲名利呢，就是讲有名有利那么在二十岁以前还无成年那么这大家拢可以叫伊个名二十岁以后成年那么。除了父母、老师之外，所有人呢，拢称伊个字号。那么伊个字号呢，叫坤仪本名呢，只有一字黄元黄。
伊是当时江南五江关的人啊，那么就是在现在呢，大陆上这个江苏省啊，这个所在。伊生于明世宗啊，就是讲伊出世是在明朝世宗皇帝啊，世宗是明朝第十二代皇帝啊，嘉靖十四年啊，迄阵的这个朝廷的国号呢叫嘉靖，那么公元是1535年，咱即马一般拢有算这个公元啦。世界通用的今年是2003年，那么伊是在公元1535年迄阵出世，那么距离咱现在呢，将近要500年啊，这是伊出生的年代。这个廖凡啊，是以后的一个外号啊，伊是吴着分国禅师了后呢，才改做廖凡。廖凡素文后面附有一篇文章啊，《吴正义公吴造神记》啊，这咱过去在台北经纬花庄佛教导师馆。因的迄古本啊，木刻本的一个《了凡四训》后面呢，拢有附一篇《吴正义公吴造神记》。那么这篇《吴造神记》也是非常值得咱学习的一门功课。吴正义啊，伊是出生于嘉靖四年。啊，甲廖凡先生是同一个时代，但是呢，伊大廖凡先生十岁。啊，廖凡呢，伊是嘉靖十四年才出世。啊，吴正义是嘉靖四年，啊，拄啊大伊十岁。那么，因两个人呢，曾经在丁丑年，啊，丁丑这一年啊。就是廖凡先生第二次去考进士，啊，古早呢讲上京赴考啊，啊，考进士。迄一年呢，廖凡先生是43岁，啊，吴正义先生是53岁，啊，因两个呢，同一年，啊，同考啊，去考试。那么迄次的考试呢，吴正义又考有条啦，啊，考中进士。那么廖凡先生呢，伊无考中。廖凡先生是一直到丙戌年，啊，伊52岁，迄阵呢才考到进士。那么这是讲啊，廖凡先生啊，甲吴正义讲啊，因两个人啊是。同一个时代，年纪呢相差10岁，廖凡啊较小，啊吴正义呢较大。那么咱从因一生传记内面来观察，啊，咱看廖凡四训啊，这个袁先生呢，伊改过自新，啊，改做这个庙文呢，也是相当辛苦的代志，唔是遐尼容易。特别是在早年，前20年，就是开始学习改革自新，啊，迄阵啊，都开始呢，真勉强，啊，真辛苦，啊，来得改。到晚年，啊，就是讲10-20年了后呢，啊，这个功夫愈来愈顺熟，啊，到我功夫顺熟了。断恶修仙是愈来愈容易啊！啊，咱来看这个本文。啊，这个本文呢，啊，这个头一句呢，这是
廖凡先生呢，伊家己讲伊过去的经验啊，那么个写落来，那为伊童年呐，啊，做囡仔时代呢讲起，讲鱼童年丧父啊，鱼啊，这是一个汉文文言文呢。诶，这个文化啊，鱼是廖凡先生自称啊，对，伊自己称呼自己。那么用咱即卖话讲的我啦，啊，咱即卖白话讲我。那么这个文言文呢，啊，是讲鱼啊，鱼就是伊家己称呼家己，啊，就是指家己啦。即童年就是讲童子的时候，啊，一般童子呢就十岁以前啦，啊，这是童年，啊，囡仔时代。咱根据《立命之学》，啊，那么伊这第一篇叫做《立命之学》，啊，这个立就是建立，啊，有创造啊改造一个意思。建立命就是命运啊，要如何来建立自己的命运？这个学问，那么这就叫做立命之学。那么立命之学就是以一生经验现身说法啊，给咱做证明。这在佛经里面讲，在这个三转法轮叫做正转。啊，三转法轮呢，第一呢，始转；第二，幻转；啊，第三呢，就是正转。正就是证明了，啊，就是讲伊家一生做这个成绩、这个效果，来给咱做一个证明。啊，予咱听了后、看了后，会当升起坚定的信心。啊，所以立命之学啊。伊是现身说法。那么，咱从《立命之学》这篇来看，啊，那么拄则头一句讲“鱼童年丧父”，啊，咱就知影呢。伊丧父决定是在15岁以前，啊，甚至还佫较早，啊，甚至可能10岁以前啦。那么咱来知影呢，因为伊遇到孔先生迄一年呢，伊迄阵才15岁啊，尔啊，这个元宏呢，伊15岁，所以一定是15岁以前。这是讲伊在童年的时代呢，时代啊，伊的父亲就来去世啊，那么童年呢？父亲去世呢，只有母亲啊，所以下面讲，老母命去，孤业合衣，就是老母就讲伊老母啦，啊，伊老母呢，就命令伊放弃孤业啊，去学习做医生啊。过去古早读书人啊，有两条出路，啊，一条就是从政，啊，一条是从医，啊，所以有一句话讲，不为良相，便为良医呀。等古早读书人呢，你去朝廷啊做官啊，去考举啊，中进士啊，那么朝廷派你去做官，从属于政治的工作，啊，来特全国。人民服务啊，照顾老百姓，这是读书人啊，第一个出路。那么，如果那无从属于政治啊，那么就从医啦啊，做医生啊，医生咪当救人啊，啊，可以救人。啊，这是过去的时代呢，读书人呢，
主要两条的出路。啊，那么咱看到这句呢，就知影呢，啊，伊的老母呢，希望伊做一个好的医生，来献乎济世，啊，救济世间的这病苦。举业啊，就是读书求取功名。那么伊的母亲就甲讲啦，啊，讲你都唔免去读书求取功名啦，劝伊呢去学医，啊，去做医生啦。那么为什么劝伊做医生呢？啊，下面这段就是伊的理由啦，啊，讲为可以养生，可以治人。学医啊，有好处啊，可以饲家己啦啊，养生啊，就是讲有一个技术啊，这个生活家己会当过，也可以救济一寡病苦的人啊，所以讲养生济人啊。这是讲对家己啊，对别人啊，都有帮助，都有好处。且拾一个以成名，逆乎俗心也。啊，这个拾一个呢，就是学习一个技艺啊，技术啊，那是有个精啊，以后会成名啊，做一个名医啊，像中国古代呢啊，这个。中医啊，这个名医啊，真多。逆乎俗心啊，这就是讲，如果你若真正甲医学学好了啊，学甲真好啊，将来会当成为名医。这是你父亲在世对你的一个眷望。那么可见呢啊。伊母亲甲伊讲的这话呢，就是伊老爸啦，啊，伊父亲在世的愿望，所以劝伊呢，啊，卖去求取功名啦，学做医生。那么到这呢，是一个小段，即讲伊童年的时代啊。咱搁再看下面啊这段，休。鱼在朱粉时，牛一老只，修炼威貌，飘飘绿仙，鱼敬礼之。啊，后就讲以后，啊，就是后是伊十五岁迄一年以后啦，啊，即公元1549年。伊有一处呢，在朱粉时遇到一个老人。啊，那么朱粉时，这是一间寺院的名称。啊，那么古早寺院呢，啊，拢真正有道德、有学问的人啊，住伫遐，也常常有一挂。道德学问真高的人啊，去寺院参访啊，因此呢，在古代呢，这个寺院呢是求学的一个处所啊。当然呢，啊，伊可能是啊，到这个寺院去佚佗啊，或者呢啊去啊参访。那么在有一个因缘之下啊，遇到一个老人啦。那么这个老人呢，伊先做修炼威貌，这个修炼就是讲，啊，喙手，啊，咱一般喙手呢在下海下面，啊，那么两边边啊呢，啊，发出来迄手呢，这是叫炼，啊，就讲两边边啊，啊，那么甲喙手呢，拢真长啦，啊，那么相貌呢，也真庄严，啊，人啊真高大。啊，胃就是讲人啊，真魁梧，真高大。
飘飘欲仙呐，啊，就讲伊这个人的这个气质，无亲像是普通人同款。伊看到之后，就对伊非常的礼敬，啊，对伊就真尊敬啦。啊，看到这个老人啊，啊，这个不懂凡人，啊，这个相貌啊，真庄严。啊，飘飘若仙啊，敢那一个仙人同款。啊，那么对呢，都真有礼貌，真尊敬。由此可知，了凡先生从囡仔时代家教就真好，就是家庭教育真好。虽然年纪轻轻只有15岁，处事待人接物都真不规矩。啊，这呢才会当让人欢喜，啊，人的喜爱，啊，人对伊呢好印象，啊，如果若唔捌礼貌，啊，对人无礼，那么人就讨厌啦，啊，人就袂欢喜，啊，这是必然的。啊，那么为者呢，看起来呢，这个廖凡先生，啊，在囡仔时代。这个家庭教育啊，真好，所以伊才会向安尼来表现。那么遇到这个老人呢，那么对伊就真尊敬啦，啊，真有礼貌啊。那么就去甲伊接近啦，啊，讲语语话啊，那么去甲伊打招呼啊，这个老人呢，就甲讲啦。讲住宿咯，中年呀，啊，这老人呢，敢那会样看相同款，啊，即个看呢，讲你是做官的命啦，啊，就讲你应该爱读书，啊，你命中呢有做官，啊，将军这个命，啊，会当做官，讲明年即进学，啊，进学就是讲。你明年呢，就可以考出秀才。啊，古早呢，这个读书人考试呢，得到乡试，啊，得这个这一乡啊，先考秀才。啊，然后呢，啊，再搁再去先考这个举人。啊，那么考举人了后呢，才当报告京城呢，去考进士。啊，那么。第一关呢，就是要先考秀才。啊，那么古早呢，明朝时代就叫进学啊，就讲你明年可以考中秀才，啊，可以去读书。讲何不读书？啊，讲为什么你不爱去读书呢？啊，到处在外面游来游去，为什么不爱读书呢？俄国、伊国啊，那么这个。老人安尼一个问啊，啊，伊就将因老母教导伊，啊，劝伊卖读书去学医，啊，伊在外面游来游去呢，啊，可能是采药，啊，就是去采药草啦，啊，那么有这个医术，因为15岁学医。啊，无可能15岁就做医生啦！啊，一定是去这个药房呢，先做学徒啊。像咱即马中药房呢，啊，这个为学徒做起啊。那么古早这个学徒呢，啊，外面采药啊，那么制作药啊，来做这个工作啊，或者呢跟着这个大夫、这个医生。到药店内面啊，学制作这个药啊。那么这拢是咱会当想会到的啊，所以伫个外面啊，看伊走来走去。伊甲这个英国对这个老人来讲啦，啊，就讲因老母的意思呢，叫伊来学做医生啊，卖读书啦，不是伊家己不爱读书，啊，是这个英国。
那进一步呢，啊，伊就并考哪家姓氏立居啊，这个并考哪家啊，就讲向老人请教贵姓啊，姓氏就是讲，咱即马讲啊，请教你贵姓啊，你姓什么？你住喺度啊，这个立居就是讲。一大个所在，伊个习惯，为倒来，啊，你是为倒来。我我姓孔，云南人也。啊，那么这个老人就甲讲啦，伊是姓孔啊，孔子的孔，啊，住咧云南，啊，云南人。啊，这个云南啊，也是在咱中国大陆。一个真好所在，啊，咱佛门啊真有名，一座家族山。啊，过去咱民国初年，禅宗大德虚云老和尚的道场啊，都是建立在家族山。啊，这个佛门寺啦，啊，这个在家族山啦。但希诺啊，底下呢，住了真久，建立这个禅宗的道场。啊，根据传记记载呢，世尊的十大弟子伽叶尊者还未入灭，啊，那么也是在家族山，啊，住在这个家族山。啊，那么家族山呢，就是在云南。啊，云南大理呢？在东朝时代，我那是一个佛国。啊，去年啊正月初六啊，咱净宗校规啊也应鸡足山佛塔寺啊道兴法师的邀请啊，去啊做一场三时合念佛事。啊，今年正月初六啊，又搁再邀请，那么搁四五天呢，啊，也是。要去云南啊，鸡足山有塔寺呢，啊，去做三时合念。那么这个所在呢，啊，非常的好啊，在过去是一个佛国，所以在那遐呢，啊，我那有真侪老人，啊，有道德、有学问的人，住伫遐所在。那么这是在明朝时代啊，这位孔先生，伊是云南的人。得小主弘德所敬传，啊，这个小主弘德所敬传，这个、小，这个主是称呼啦，啊，主是古早人啊，啊，一个对人的尊称，啊，就亲像咱即马讲先生同款，啊，主是一个尊称，啊，这个小是小空间。伊个名呢叫做孔杰啊，萧孔杰。萧孔杰，伊有做一本书叫做《弘德所敬传》啊。现在在《四库全书》内面，这本书有收在内面里去。那么这本书啊，在我未出家以前呢，也去烧书店啊，看到。弘德所这本书，啊，我买一本来看，啊，看唔捌，啊，这无人传授，无人教呢，啊，咱家己看，看唔捌，但是大概知影呢，伊是用一个数学，啊，来推算个人的命运，啊，家庭的命运，啊，国家的命运，啊，世界命运，啊，这是一门的学问。这是属于高等的数学理论。那么，这个字里头不但是可以讲一个人的命运啊，就是讲一个国家的命运，一个世界命运啊，拢可以来推算啊，完全是从易经卦数里面来断定啊。那么，以这个根基呢，最根本的理论依据是依据易经。易经来，
讲所该团练啊。那么这个孔先生甲讲啦，啊，伊讲我有学着小主弘德所正团啦，啊，就讲伊真正确啊，学着这门个学问。那么伊家己推算这个数呢，啊，讲这个照这个数推算起呢，啊，我这套学问呢，爱传落你啦。今日会当拄到你呢，啊，这个数早都定啊，早都定落来，啊，所以讲应该传落你。那么这是这位老者第一次甲伊见面，就知影讲这个数爱传予伊，啊，这个来头呢，都大学问题。这一种学问啊，甲咱佛门啊，这个宗门教下祖师大德传道啊，非常的接近啊，就讲找这传人啦，啊，家己一生所学的这个学问啊，道德学问呢，找一个会当传伊这个学问的人，继续搁再传落去。啊，当然呢，这也要真眼光啦，啊，伊一定爱知影啊，这个人确实会当。传伊的法，爱找对人啦，啊，找唔对人咧，无法度传伊的法。啊，那么伊既然呢，看到了凡呢，啊，甲讲这话呢，啊，可见呢，伊是有真深的道理，真大学问伫内面。下面讲于应之归啊，啊，这了凡先生呢？就引导这个老人回去引导啦，啊，那么跟问问的呢，啊，就带他回去厝的，见伊的老母，啊，看伊的母亲，啊，那么甲伊的老母介绍，啊，介绍这位孔老先生，互因老母熟悉，啊，那么将这个经过呢，甲伊的老母报告，啊，那么伊老母听了呢，也真欢喜，啊，讲妙法现太子，此其所。签释戒严嘛，伊母亲呢，啊，那么听到安尼呢，就讲好好教他伊，啊，那么试验伊算的是不是有准，啊，伊推算这个数理呢是有准确啊，无准确，这是看上算命呢，一般讲拜流年呐，啊，算一生的命运，一生的造物。啊，你照这个数理来排，啊，你多一天，啊，什么时阵，啊，多一年，啊，会做过什么代志，连真小块的代志都给算出来，哇，结果一试验呢，连么一点点啊，会发生的代志呢，拢真应验，啊，果然呢，算得真准。真灵验啊，所以讲签释戒严，签释就讲真小的代志都算较真准啊，甚至讲呢，啉一嘴水啦，食一粒米啦，啊，都拢甲算出来啊。啊，即是讲咱生活当中呢，真微细的代志呢，都算较真准确。那么甲试验啊，果然算起来呢。过一段时间，加经验起来，哦，果然有准啊。下面讲，而随起读书之念，啊，那么从这个地方啊，这个了凡先生，伊对老者该推算，伊有了信心啊，就是讲伊个算的呢啊，最近啊发生这代志，拢有应验啊。那么包括过去。啊，过去发生的代志也拢有应验。啊，那么伊安尼开始升起信心了。啊，这个孔老先生呢，建议去读书呢，伊即阵呢，才阁升起读书的这个念头起来。啊，那么就开始呢，要阁读书啊。苗子表兄心清，啊，那么就是去找伊表兄来参详啦。
啊，参照讲伊即卖呢，当着一个孔先生呢，甲算命算甲真准，啊，算讲呢，伊读书明年会当考中秀才，应该要去读书啦。啊，那么干表啊参详呢，那么这读书呢要去倒一个读啊，啊，要拜谢人做老师，啊，那么参详这代志。连约海国先生在新优夫家开馆，我上你驾学身边，而随礼欲为书。那么伊个表兄呢，就甲介绍啦，啊，介绍去约海国先生迄带遐。啊，那么伊讲呢，这个约海国先生在一位新优夫引导呢。开馆啊，过去呢，迄是私塾的教学啊，私塾教学就是讲，借人一处啊，一个场所啊，那么来开馆来收学生啊，就是教这个私塾啊，过去无学校啦，拢是这个私塾啊。那么，因表兄甲讲，我送你去遐教学啊，真方便啦，啊，非常方便。那么廖凡先生呢？啊，伊就拜约海国先生做老师，啊，拜做老师。下面讲，况为而起所，官考同生同十四名，副考七十一名，提学考第九名。啊，那么孔先生呢？啊，就搁再为伊来推算。一开始去读书啊，啊，那么他请这个孔先生带来引导。那么读书了后呢，搁再甲算命啦，搁再甲推算。啊，讲你明年呢，到官内面去考秀才呢，啊，这个秀才是第十四名啦。啊，你考中第十四名，副考是一个七十一名。古早呢，一个官官阁起着是副啊，低官低副啊，副呢比官较大。那么提学考是第九名，提学考是省考啊，一省啊，这个省考啊，迄个时候呢，考秀才呢爱通过这三关。讲明年副考三处名数改合啊，就讲阁过一年啦。去考试啊！啊，十五岁迄年遇到孔先生甲算命啊，那么过一年呢，就是十六岁啊。十六岁去考试的时阵，果然啊，伊考出秀才啊，而且呢，考第几名，名数完全符合啊，可见得孔先生算命的功夫相当的高明啊，伊毋是一般江湖术士。不是讲一般呢，这个走江湖的呢，啊，骗吃骗吃啦，啊，不一定会准。啊、那么这孔先生呢，就甲一般江湖上啊，这看上算命迄都无同啦，啊，是一个真正有实学啊、数学的专家。中国也讲命理专家，啊，这个、中国人讲命理专家，啊，伊是真的，不是假，啊，确确实实有这个。真实的学问，算得非常的准确。那么讲，三次的考试呢，这个名数拢符合啊。修为博终身修究啊。那么这个考试这三遍考试算起来够准啊，够符合。那么如果再进一步呢，请孔先生啦 啊来个算一生的流年。一生啊，吉凶祸福啊，那么算到一世啊。讲言某年考第几名？某年东坡林啊，这个林是秀才里面一个顶级，相当于咱现在讲的这个公费学生啦。啊，像咱即马讲考到这个公立的啦啊，这个公费学生啊，这边提钱国家呢。有付学费可以，啊，您啊，这是
过去呢，这个林美啊，伊会当领这个林美啊，伊的名也是有一定的啊，必须要有这个魁啊，有出这个魁，才会当去补啊，补这个魁。秀才内面考取名次最高的啊，那么安尼补起啊，这个补林啊，林生呢出将啊，那么有这个魁啊，那么看这组秀才。考试呢，向名次上悬啊，那么第一名呢先报啊，有亏的第一名先报起来啊，照这顺序报起来。讲某年当将啊，那么将升比林升又搁较悬一点啊，但是拢还是秀才啦啊，拢还是秀才啊，秀才里头呢，我那分真多的等级，那么等级以将升。为最高啊，最高的等级是将升啊，林升是基础啊。将后某年当选四川一大尉啊，伊讲你做了将升之后啊，某年来讲来讲，啊多一年啦啊，这个将升都资格入太学去读书，啊、所以迄、那个时候入太学。太学就是国家办的大学啊，这古早呢叫做太学啊。古早时候就有一个叫国子监啊，太学是拢是设在首都，设在京城啊。明朝时候有两个国子监啊，这什么原因呢？明太祖建国的时阵啊，伊的首都在南京。啊、所以南京呢有一个国子监、啊、以后到明成祖、啊、这个明成祖呢迁到北京、啊、从这个首都呢迁去北京、啊、现在这个北京啦啊，咱啊动手然后去大陆包括观光游览啊，去北京城啊、紫禁城啊，这是明朝时代呢起的，一直到清朝啊，这个首都呢，拢在北京啊，这是明朝啦，成祖迁都北京，所以北京呢，有一个国子监啊，以前是拢一个人啊，因为明朝时代呢，这个首都两个啊，所以呢，有两个国子监啊，明朝国家办的大学就变成两位啦啊，这个常识咱也爱知影，这个。共生以上，才有资格到国子监去读书，啊，上到这个太学啊去读书。啊，那么这是共后某一年，啊，就讲你入做了共生啊，那么以后呢，到某一年啊，你会当选四川就为县长，啊，大尉呢就是咱今麦讲的县长啦。讲在任三年半，即已过归。啊，讲你在任三年半，你就爱过路返乡。啊，讲你做官做三年半就好回来啦，啊，就爱辞官退职啦。为什么呢？五十三岁八月十四日丑时，啊，当将于正刻，啊，算到这么准确。啊，多一年，多一月，多一日，啊，多一个时。啊，点多一只去世，啊，弄个算个真准。啊，提供你的寿命到啊啦，啊，你会当食到五十三岁啊，尔啊，八月十四日丑时呢，啊，对，去世啊。啊，咱即马讲往生啊啦。啊，那么你往生呢，是在你家己住的房间，啊，当将于正刻，啊，你寿终正刻，你的寿命到，讲寿无主。你命来头呢无惊，那么这孔先生呢，个算个只啊。咱这集的时间到啊，那么就报告到这段，下面这段呢，咱下一集啊，再个继续给他注意报告。